首歌就以新歌《招牌嘻哈》暖场，九一一穿上花衬衫，台味十足。我摇摆走在金色的沙滩上，当当啦啦啦，当当啦啦啦，我望着遥远的绿色的仙人掌，当当啦啦啦啦。出道九年，二度攻蛋，舞台打造巨型跑道，保密到家的重头戏嘉宾小猪罗志祥惊喜现身，粉丝嗨翻天。而九一互尬无忌，罗志祥在台上也很放得开。你怎么受得了？连医生都看不出来你该吃的药。对。嘻哈威力再发威，九一用台式魅力让小巨蛋再现高潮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